健康或疾病，富裕或穷，我将永远爱你，珍惜你，尊敬你，相信你，我会照顾你而疼爱你，我愿意用一生守护你。不让你受任何伤害，我也会尽我的所能让你天天快乐。最后我想对你说，我爱你。Take my whole life to all for I can help falling in love. 男朋友，走过了快要13年，终于我们走到了今天。谢谢你那么的疼爱我，了解我，有你在我的身边，我都会觉得很安心，很踏实。遇到问题也不害怕，也因为你，我才知道两个没有血缘关系的人，两颗心竟然可以那么紧紧相依，会因为你的不快乐而不快乐，会因为你的快乐而很快乐。所以只要你在外面觉得累了，我愿意当你回来的时候给你最温暖的拥抱。当你觉得我们的生活平淡如水，我愿意努力的让你笑，让你快乐。所以谢谢你当年牵起了我的手，从此以后让我们牵着彼此的手，一起面对以后的喜怒哀乐，一起到老。欢迎。